Dex Gacha Ignite 假面骑士 Gacha 的强化道具。那虽然我这边晚了2天，但还是想买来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。那这个强化道具呢，还会赠送2张卡牌。OK， 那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开箱。这边呢是赠送的卡牌。哇，这个强化道具看上去好简陋啊！看，就是这么一块薄薄的塑料板呐。那大小方面呢，比之前这个 X Gacha 还要稍微小一点。这边有个绝缘条，那这个强化道具自身应该也是有一定音效的吧？咱们可以来先听一下它的一个开机音效。那咱们把它装上来试一下。这什么意思？我知道，调上去的应该是巴鲁巴拉多变身所使用的形态，下面这应该就是嘎恰的一个变身形态。变身的时候它会自动打开。那我们先来听一下嘎恰使用这个强化道具的变身和闭上音效。OK， 那我们再来听一下这2张卡牌的音效，好像说是巴鲁巴拉多的新形态就是使用这2张卡牌进行变身的。这个巴鲁巴拉的形态的待机貌似还挺好听的。然后呢，变身的同时，它中间这个竟然变成了个巴鲁巴拉的这个脸，这挺搞笑的。那接下来我们听一下必杀。